在爆火的《加勒比海盗》问世之前，海盗题材电影其实一直是好莱坞公认的票房禁区，几乎是没人敢碰。因为在1993年就有一部投资近1亿美元的海盗电影《割喉岛》上映，可最终票房只有1500万美元。这部影片还被吉尼斯世界纪录评为影史亏损最严重的电影，不仅直接拖垮了制片公司，更让海盗题材沉寂了近10年。当时整个影视圈都认定海盗故事早就过时了，谁也没料到一部改编自迪士尼乐园游乐项目的电影居然打破所有偏见，不仅做到了逆势翻盘，还硬生生盘活整个海盗片赛道，就此缔造延续20年的影史传奇。如今再回头重温这部经典，才明白它能封神绝非偶然，从选角、特效、配乐到叙事节奏，每一处都做到了巅峰水准。首先来说说选角，编剧创作剧本时，杰克船长的原定人选其实是休·杰克曼，但迪士尼觉得当时杰克曼的国际知名度不够，最终才敲定了约翰尼·德普。有意思的是，德普当时也不是一线票房巨星，他更多活跃在文艺片以及蒂姆·波顿执导的哥特风格影片里。在德普接下这个角色后，他专门研究了18世纪海盗的风貌，最终以滚石乐队吉他手基斯·理查兹为原型，塑造出慵懒随性、自带醉意、放荡不羁的状态，同时还借鉴了卡通角色佩佩勒皮尤的夸张表演风格。当高管看到样片后直接懵了，并质问德普：“你演的这个人到底是不是喝醉了？”好在导演维宾斯基以及制片人布鲁克海默始终坚定地站在德普这边。后来的事实也证明，正是德普这种不走寻常路的演绎，才成就了整个系列。其次是威尔特纳的人选，导演在奥兰多·布鲁姆和希斯莱杰之间反复权衡，两人都是当时风头正盛的新生代演员，但导演最终选择了布鲁姆，因为他刚凭借《指环王》里的精灵王子莱格拉斯圈粉无数，选他是为了能替影片拉动票房。再看伊丽莎白·斯旺，由凯拉·奈特利饰演，当年年仅17岁的她，差点因为交通堵塞错过试镜，好在最后及时赶到，而她的表现也让剧组眼前一亮。她身上有一种野性男驯又优雅的气质，完美契合伊丽莎白骨子里对海盗生活的向往。而伊丽莎白从小就痴迷海盗故事，内心渴望闯荡与自由，可身为总督之女，她不得不束着紧身胸衣，恪守繁琐的贵族礼仪，还要接受和诺林顿的婚约。被黑珍珠号船员俘虏后，她懂得借用海盗法典保护自己，争取和船长对等谈判的权利。面对险境，她从不会惊慌失措，总能想出脱身的办法。她也擅长利用自己的身份和魅力周旋局势，甚至曾以婚约为筹码劝说诺林顿出兵。她一生都在贵族的规矩和海盗自由之间挣扎，最终没有选择循规蹈矩的诺林顿，而是走向了出身平凡的威尔，拥抱充满未知的海盗世界。同时她独特微收的下颌神态也成了极具辨识度的荧幕标志。凭借这个角色，凯拉奈特利还提名了土星奖最佳女配角。接着我们来说说极具魅力的反派巴博萨船长，由杰弗里拉什出演。哪怕是行恶，他也带着几分贵族般的从容与幽默。作为奥斯卡影帝，杰弗里把这个角色塑造的活色生香，贪婪让他拥有了权力以及永生，可同时也让他失去了所有感知，尝不到美食，触不到温度，再也体会不到快乐。再来说说准将诺林顿，原本只是一集小角色，但因杰克达文波特表现出色，广受影迷的好评，制片人在续集中为其大幅增加了戏份。而吉布斯这个迷信又忠诚的大副形象深入人心，成为5部正传中除杰克和巴博萨外唯一全勤的角色。最初是英国皇家海军准尉，随斯旺总督前往皇家港赴任，他极度迷信却又害怕提及海盗。8年后他离开海军，因为他意识到害怕海盗的唯一解决办法就是自己也成为海盗。科顿和他的鹦鹉是黑珍珠号上的经典组合，科顿被人割掉舌头成了哑巴，他却驯养了一只蓝黄金刚鹦鹉替自己传话，一人一鸟的搭配诠释出别样的生存智慧与不离不弃的忠诚。还有一对经典搞笑搭档，一胖一瘦2名海盗，承包了影片大半笑点，是全片的喜剧核心，两人从头到尾形影不离，就像戏曲里的丑角，存在感十足。同时皇家港还有2名站岗士兵，组成了另一组搞笑线，二人值班时总聊着各种无厘头的话题，还屡次被杰克戏耍。虽然戏份不多，但每次出场都笑点满满，也让皇家海军严肃的形象多了几分诙谐。片中还有一位特殊演员，巴博萨养的卷尾猴，名字也叫杰克，是巴博萨纯粹用来故意羞辱杰克船长的。这只猴子也触碰过诅咒金币，同样拥有不死之身。影片结尾，他悄悄从宝箱里偷走1枚金币，也为诅咒的延续埋下了伏笔。而黑珍珠号虽是一艘船，地位却胜过无数角色，整艘船通体漆黑，船首是一位类似希腊女神的雕像，她现身迷雾中时如同幽灵船般神秘。对于杰克而言，黑珍珠号早已不只是一艘船，而是自由最具象的模样。抛开全员在线的演技，这部影片更是2003年CG 特效的巅峰之作，直接刷新了奇幻冒险片的视觉标
标杆，其中最惊艳、流传最广的名场面，莫过于死亡岛上的月光骷髅，直到现在依旧是影史特效的经典范本。整套特效由工业光魔全权制作，剧组为每位受诅咒的演员做了全身3维精细扫描，连头部细节都不放过。然而最绝妙的设计还得是海盗在月光下人鬼切换的效果。当月光只映照在部分身体上时，躯体便会半人半骷髅交替显现，让实拍与 CG 特效融合的浑然一体。凭借这段精彩之作，工业光魔也拿下了奥斯卡最佳视觉效果奖的提名。如果说演技和特效撑起了影片的画面与内核，那配乐 He's a Pirate 就是整部作品的灵魂。德国作曲家克劳斯·巴代特创作的这首主题曲，旋律激昂壮阔，又带着几分热血与悲壮，海浪奔涌的磅礴，扬帆远航的洒脱，生死对决的紧张，全都融进了铿锵的节奏里。这首曲子不仅完美适配片中每一个名场面，还定下了整个加勒比海盗系列的音乐基调。时隔20年，这也是刻在无数人青春里的经典旋律。更难得的是，作为一部商业冒险大片，影片把幽默和热血平衡地恰到好处，让143分钟的正片全程高，没有1秒多余的拖沓。超高的制作水准也换来了亮眼的口碑与票房。影片制作成本1.4亿美元，最终拿下6.54亿美元全球票房，稳居当年票房榜前列，还一举斩获5项奥斯卡提名，实现了商业价值与艺术水准的双赢。即便特效大片更新换代了一批又一批，和《加勒比海盗之黑珍珠的诅咒》始终是冒险题材影片里难以超越的天花板。